大哥，你们的菜。哎，好，姐妹，你这么多瓶了，喝一杯吧。对啊，快喝了。对啊，喝一下嘛。大哥，你们不要生气，我在工作，不能喝酒，不然会被扣钱的。不好意思。扣钱是够多少钱？帮你付完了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真的不能喝酒啦。大哥。来啦，喝啦，哎。哦，把我弄湿了，再罚一杯。不好意思，大哥，不要这样，我真的不能喝酒。站在公屏啊！干什么？谁啊？不要打了！大哥，打我！谁呀？老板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可不可以不要跟公司说？我会收拾干净的。啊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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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不用收拾了，你只要负责赔钱就好了。钱，你就知道钱。 这么年轻，你还在那边你欺负，都不管，算什么老板了？他又不是我的员工，他做这个生意是他自己找的，干我屁事啊！他要做这种生意，就不要嫌钱脏。哼，九处小姐，谁没有被灌过几杯酒啊？每一次都这样大惊小怪的，我生意还要不要做啊？老板，他不是有意的，真的很对不起。 店我砸的，我来赔。从明天起，他不在这里上班了。走。干嘛啦？你凭什么帮我辞职？你什么时候好不容易开始新生活？新生活？你穿这种铺路跟客人鞠躬哈腰，被别人当免费小妹使唤，这就是所谓的新生活吗？你这样让我怎么放心呢？ 卖酒什么的，被别人使唤怎么了？起码我不偷不抢，我靠我自己的劳力赚钱。我现在就去跟老板道歉，拜托老板让我继续上班。不行，不能再让你去这种地方工作。小安，虽然我们可以养你，虽然钱不多，但至少可以过生活。 不要这样作践自己，当做给我一次补偿的机会，好吗？作践自己，补偿？你以为你自己多高尚啊？告诉你，你现在就跟刚刚那些客人根本没两样。你用钱可以买到别人的自尊吗？让我接受你的施舍，向你摇尾乞怜吗？想我？如果再被发现呢？你是不是又要像之前那样？ 想尽办法的拖延我骗我，告诉我你身不由己。一直以来，让我觉得自己卑贱的从来都只有你。从今以后，我再也不想看见你。你到底想怎样？可以不要再管我的闲事了吗？离开我之后，你明明就过得不好，为什么要骗我呢？你会不会管太多了？是忘了我们已经分手了？ 从来就没有想要跟你分开，依山，你真的舍得我吗？舍不得又怎样？你要负责的人太多了，根本就顾不上我。对不起，没有办法给你名分是我的错，但我对你的感情是真的，我想照顾你的心情也是真的。 依山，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我不想再当破坏别人家庭的小三。我好不容易下定决心离开你，我拜托你不要再摧毁我的决心了，好不好？你没有破坏什么啊，是你让我想要成为更有能力的人。 依山，我真的舍不得你。你知不知道我忍得有多辛苦？我一直不断的告诉自己，我不要想你，我不可以继续爱你。